下雪了吧，山上的雪他怎么跳个娃娃笛子舞，可是我还没找到一朵花，原来爱情不能把雪融化，可我不甘心就这么倒下，我的脚步已经走不动了，也许我应谢谢彩彩妹。这个歌有没有谁会唱？唱。我看他们谁会唱这个，用你的先放我的电话号码。小西呢？都不会唱，小他们都没有学啊。
新探访郎哥，来我们线下可以学一学，下次来唱可以啊。彩彩妹，她彩彩妹可以试一下。对，这是泰国歌曲。好听是吗？当年英帝的未名曲，成名曲。Bum bum bum ba dum ba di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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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um bum ba dum ba la hooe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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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oop ha
好的，坐一下。你怎么是娜娜在唱首苗歌是吗？娜娜还会唱苗歌，娜娜还唱首苗歌吧。放面膜，唱这首。黄昏啊，黄昏好听哦。娜娜会唱吗？十七。做梦，他找了他姑娘，他照顾完全。
是飞吧这个老挝黄昏，黄昏这个娜娜黄昏啊，谁没捏到点，家人们可以和妹子们聊聊天，家人们有彩彩舞夏夜精华，这个我们把每个妹子费的才艺 都列表了，只是娜娜刚才唱的这首黄昏是列到彩彩妹的那个歌里面去了，我下次还是 把她的添进去，但是我们也好找了，其实天不天也没关系了。谁在沙井啊？九哥你在沙井吗？在这个深圳沙井吗？深圳宝安区沙井吗？妹子谁是吃货？你啥是吃货？谁呀、啊？谁在沙井？我在沙井好几年、哦。这个好听是吧，在上聊啊，还有沙井还有几个、啊、你想跟阿广要娜娜站前面来一下，好娜娜站前面，那你娜娜要送个亲吻的吗？好，准备是对对，上聊是好多生蚝哦，西向外我也说我在沙井22年了，哇、哦！你在沙井哪里啊？九哥，谢谢谁的念念？谢谢明显哥的念念小点。谢谢明显哥的念念小点。明显哥刚才送个亲吻嘛，谢谢明显哥。感谢明显哥的念念小点，谢谢。好的，谢谢娜娜。哑变，就跟你在哑变。哇！谢谢海森林哥。接到了吗？接到了。亲吻送嫂子。谢谢。就跟你在哑变，哑变其实我还说谢谢干脆哥。还叫干脆哥的亲吻，谢谢。小冲山。娜娜单纯对。娜娜呆萌呆萌的，人畜无害。哑边，我的哑边很熟悉啊，九哥。以前我有个姑父在哑边，在哑边做点小生意。20年前的。谢谢九哥。感谢九哥，谢谢。双眼若如初见。哇，这个孩子亲到了。哑边12年，在上新10年，哎，这些地方我都好熟悉、啊。谁扔弃那里花若雪世界？娜娜嫂，咱们两人情绪最稳定。我们跳个宝坑娘吧，就那样。
不得要乱挑个八块钱，挑低一个的歌也可以啊。来来来，随便挑，你啥要乱了啊？你啥店？你啥要乱了？小西、大林、三坤，啊？他们家也乱。我看你啥的瞌睡了。K K 的课，就只做你只是一天，那是代表不想。好了吗？大哥是少了好多、啊。谢谢九哥的亲吻，感谢九哥的亲吻，谢谢。
家门口和妹子们聊聊天。永不磨灭的祝福他，对，永不磨灭兄弟格局非常高。可能南方的阳光照着北方的风，可能时光被吹走，从此无影无踪。可能故事只剩下一个难忘的人，可能在昨夜梦里笑得纯真。可能北京的后海许多漂泊的魂。欢迎彭堂哥，怎么了？哪个？可能之前有微笑才能暖你。打雷了什么意思？可能夜空有流星才能找你前行。你们累了吗？没，你们累了吗？Lisa 睡 Lisa 累了，你打了。要不我们今天就播到这里吧。好，各位大哥各位家人们，他们今天是第一天在镜头面前一直坐着没有离开啊，我们今天就早点下播，今天就播到这里了。各位大哥各位家人们早点休息啊，谢谢各位大哥，谢谢各位大哥，谢谢各位家人们，谢谢各位家人们，再见，再见，拜拜。拜拜，陆长河拜拜，海森林拜拜，李子王子拜拜，明显哥拜拜，下了，大哥们，幺五四拜拜，怀八子哥拜拜。恒刚哥拜拜，夏小金华拜拜，浪子哥拜拜，大哥们，龙大哥拜拜，四幺九拜拜，下啦，下啦，拜拜，大哥们晚安，晚安，四幺九拜拜，下啦，下啦，刘大拜拜。